钱一个，韭菜鸡蛋的2米，猪肉青椒的4米，牛肉的6米。咱们每天下午5点半啊过来出摊，想吃的老铁现在可以过来啊，现在人还不是很多啊。那么烧人，是不是那馅儿包的好看呀？啊，装上点馅儿啊。那个馅儿某地方。我们哪天来找的？一会儿擀饼子不知道怎么着画的。不是闹起来还高呢。哦，这会儿人不少。多少啊？200人到。240几的好少。跟我这个镜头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人不是怎么着吧？啊。啊，都是哪儿？都是哪儿那边要紧。感谢关注啊！这猪肉有牛肉3个多不是？牛3个多才16。有。包边的，你不让他烤。哦，高着吧，高着吧。我就等着吧。你把这烤上啊！哎呀，这个别的烤。你别看过我那手机器呢。有猪肉，有牛肉，有韭菜料。稍等啊。多少钱？再聊多聊。我那个是怎么着？有的是在我前面咱好容易闹是吧？嗯。你一会儿过来就行了。行。嗯。我还有4个牛肉的。这是哪里？小卡龙，咱们在河北晋州学府家园对面。别中间，别中间。来走了。来，5个牛肉够了。4个素2个肉是吧？看羊肉今天没有啊？有猪肉了？有猪肉。光卖不收钱，那不得赔了呀？收钱了呀？这饼好吃是不是？感谢旭的点赞，直播间想来的可以现在过来啊！3个韭菜，1个猪，1个牛肉。这么热，不容易，是不是？不多事啊。姐，收钱了，收钱了，还能不收钱呀？我们也不傻，是不是？传统网线图关于你。每天下午都摆摊吗？对的，对的。看看咱们每天下午5点半在晋州学府家园对面。想吃的老铁现在可以过来啊！